Hello， 大家好，我是平百姓哦。今天要来跟大家说一个《仙境传说：爱如初见》不能说的秘密，不能说秘密哦。那基本上这个秘籍是来分享给各位的哦，教大家如何最快瞬移到你要的位置，如何瞬间移动成为我们爱如初见的金色闪光我们现在的目的地是海洞三楼。我相信全台湾伺服器应该没有人比我更快。海洞三楼，看好有多快哦！眼睛不要眨哦，来哦 各位观众，哦啦哦喽，海洞三楼，是不是很快啊？是不是很意外？有没有觉得超快的？一定很多人知道，我靠，怎么弄的？一定想不到，对不对？好，我们先回去哦，这个。要斟酌好你的那个次数，因为我发现我读取的时候不小心打到怪哦。基本上这个解法很简单，就是你去接你的工会任务，每周你会有一次的这个机会接工会任务的时候，接到一半的时候，他会跟你讲说要去飞到哪边去。像我现在这个任务就是飞到海洞的三楼，所以我等一下点进去的时候，我就直接飞到海洞三楼了。好，那我自己个人偏好比较好的点的话，我之前有接到的位置是我找一下死灵极分地下是我目前，因为打这两个王，如果你用这个技巧的话，对不对齁，可以直接飞到极分的我记得是一楼往下啦，好，所以你运用这个技巧的话，像我现在假设我要去海山打远古海神，其实我点过去就直接可以飞过去了，理解吗？OK， 好，所以你要把握好你这个任务，然后千万不要让他解。像我这样过去，他可能就直接给我 K 掉了，飞哦，有没有？啊，看，他要打死一个人鱼士兵，完蛋了，我只剩下一次机会了。哦，所以你只要掌握好电脑读取够快的话，基本上你可以以最快速度飞到你要的地方。但记得这个任务的怪不要去把它打掉，打掉的话你的任务就不见了。OK， 好，那如果大家有更好的方法了，分享的话，也欢迎留言下方来告诉我。哦，那如果喜欢今天影片的话，请记得右下角订阅，右下喜欢订阅旁边的按钮，随时可以收到百姓不能说的秘密的消息。我们下次见，拜拜。